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喵娱乐，本期来看看有什么精彩内容吧。看不完美的她的时候，最心疼的便是那个7岁的小姑娘穆莲生，那么小的年纪里承受着不该她来承受的痛苦，身处地狱却有着天使的善良。她告诉林旭之，以后要忘记坏事，想着好事啊，给陌生人最好的祝福。当她转身泪如雨下，生活带给她的是破败不堪，回家更是一个可怕的词汇。我叫穆莲生，穆桂英的穆，莲花的莲，生命的生。她一直都是一个活泼开朗的小姑娘，即使正在经历着身心的折磨，母亲的男友就是那个来自地狱的恶魔。一个没有小时候的人，她也想毁了别人的童年，变得更加不幸。也许上午就是社会上的一类人，一切随心所欲，他想方设法虐待穆莲生，只是为了满足自己的恶趣味。行为变态的人心里肯定也是病态扭曲的，是无可救药的一类人。穆莲生所遭受的一切虐待，母亲穆静都知道，他眼睁睁地看着一切的发生，连声微弱的求救声他选择忽视。妈妈救我，到了最后穆莲生选择了放弃挣扎，放弃了求救，以为没有人在意，也不会有人愿意听到，即使很痛他也不哼一声，甚至学会了去讨好别人，在母亲面前强颜欢笑。有时候莲生懂事的让人心疼，妈妈开心我就开心，他祈求穆静，我们可不可以晚一点再回去，每次得到的都是被拒绝，然后是抛弃。他宁愿一个人在外面晃荡，都不愿意回到那个可怕的家里，可是最后还是得回去，因为无处可去。你还真是个自私的妈呢，上午这样说穆静，也确实是如此。她一个单身妈妈带着一个孩子，无依无靠，孤独与贫穷已经把她逼到了崩溃的边缘，然后遇见了上午，就像溺水的人抓住了救生圈。他对救生圈是没有任何要求的，像一根救命稻草一样死死抓住。她是一个年轻女人，渴望爱情，需要温暖。她与上午醉生梦死，享受着身体的欢愉，这种虚妄的快乐一度让她迷失自我。可是同时她也害怕失去上午，慢慢的从依赖变成委曲求全，而女儿莲生就成了她这段爱情的牺牲品。上午只是抱着玩玩的心态，而穆静却吃想让一个浪子回心转意，一家三口好好生活。他的软弱没有换来任何东西，只有他的变本加厉，不以为意地做着丧心病狂的事。上午甚至想烧死莲生，也是那场大火，穆莲生死了，活下来的是林小欧，林旭之的女儿。穆静不爱自己的女儿吗？他爱。莲生消失之后，他像一个疯婆子一样到处找莲生，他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上午身上，明明只要稍微留一下心就能发现一些猫腻，上午走到哪儿都还是上午。不是他说的话有多真，而是他选择继续去欺骗自己。如果骗不了自己了，失去了上午，他会崩溃的。直到此时，穆静还把上午当成那一根救命稻草，其实最后只是压死牛身上的最后一根稻草。